这个当成是你将来练习的、啊，比如说你找到里面的东西你要用哦，我是大概跟各位讲一下啦。如果说你要用它的话，几个策略，不外乎就是说哈、哦，你用 Eclipse 去开它，汇入到 Eclipse， 要不的话呢哈，其实还有一个更简单的方法，像我一个旧的专案哈、哦，旧的专案里面的话呢，一定会有几个东西，不外乎就 MVC 嘛。M 的话就也许你的资料，好、哦，资料放哪里？那资料通常文字资料是放 string 嘛，对不对？那个 values 里面的 strings 有没有？还记得吧？哈、哦，啊，如果说你的那个图的资料，也许就放什么 drawable 里面嘛，对不对？哈、哦，哎，啊，其实都在 resource 里面。那如果是你的那个 view 的话，那一定是放 layout， 对不对？那如果是你的程式是 Java， 是一定是放 src source 里面。所以其实未来如果你要使用它的话啦，其实我有时候就根本就连开都不用，就是说连用 Eclipse 开都不用啦。其实你要找到里面的东西，第一个当然你把它解出来，比如说你要针对那个 某一个东西去找答案的话，那也许你可以比如说找到哪个章节里面，比如像这个、啊、其实其他书都一样，因为现在坊间大部分的书籍还是旧的啦，没有一下那么更新，全部都 NGSD 的，大概百分之我想应该90有吧，应该都还是就早期的，也就出版大概是去年以前出版的一定都是 Eclipse、啊、大概2015大概差不多，我看印象中大概是年中吧、啊、大概6月以后还慢慢、啊、渐渐的改为 Android Studio、啊、以前的话就 Eclipse、啊、所以如果你买书的话，或者你手边的书籍刚好是旧的，那怎么办？就几乎全部都是 Eclipse。那不过没关系，你要转移的话，我教各位啦。比如说里面的话有一些像什么读取 JSON 档23，对不对？那你可以怎么样呢？把这个东西找到，比如23，它有23的范例档。那里面其实有几个重点啦，我刚刚讲的 RES 就 resource，SRC 就是那个 source 程式的部分嘛，对哈？那你可以怎么样呢？把 resource 如果它有图，都一定放 drawable。那 drawable 因为它有分不同的解析度啦，当然你可以找有解析，就是说其中一个，反正你就是找那个图。那如果你要找那个 value， 就是你的资料的话，里面有个 strings， 那当然你有个简单的策略啦，把它哈，其实不需要用 Eclipse 也可以，你按右键哦。不过我建议是装一些那个编辑器，像 Edit Plus Plus 那种，你把按右键开起来，复制贴上，贴到哪里？贴到你 Eclipse 对应的位置。好、哦，然后呢，就是按照那个 MVC 的方式嘛，先把 data 先放过去啊，存档，它就是 R 会帮你注册。再来 V 的话呢，就是它的那个 layout， 那 layout 呢，以前的名称，现在名称我们叫 activity main 啊，不过早期都叫 main。好、哦，所以你会看到，如果是 2.x 的版本，反正它的名称叫做 main， 那、啊、后来 4.x 才慢慢改成 activity， 不过这个名称不重要了，最重要的是。在那个 activity 里面 uncreate 的时候有个 set content view， 反正 set content view 你叫什么，你后面 r 点 layout 点那个名称给它就对了，反正那个名称那个都可以改的，那个不是说绝对你要叫什么，反正你名称可以应对应到。那这个 main 其实里面放的就是我们的那个程式，就是什么界面的程式码嘛，它是一个 XML， 所以如果你要转移的话很简单嘛，你就把这个转移过去啦，目前的 layout完全相容，没有不相容的问题、哦、基本上呢现在 layout、哦、好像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所以直接这个如果你要一个 layout 它里面也有、啊、另外它的 source 的话你会发现、啊、它也是一定会有一个什么一层一层的，就是它的那个 domain com、哦、com example enjoy， 然后它的那个什么它的范例的程式、啊、里面的话会有一个 java 档，那这个 Java 档、哦、我们预设叫 Main Activity 啦，不过当然这个名称也不是绝对，你也可以改，那它名称改成 它这个范例的名称23、哦、所以当然你要找到那个程式的话，当然你也可以怎么样呢去把它开起来，不过我建议是用 Edit Plus Plus 啦，因为如果你用像那个记事本当然也可以开啦，只是记事本开起来的话、哦、它不会帮你自动折行也不会加线、啊、其实、哦、开起来应该就可以直接拿来用啊，当然你如果没有装，不然用 WordPad 好了，哎 ，WordPad 它会折行 ，OK， 那其实哈就是这一些东西，那你可以看到有没有？它里面的话，比如说用 JSON，
假设啦哈，未来你用 JSON 档的话，一定也会用到，那怎么办呢？看这里就有了啦，答案就出来了。基本上这个都 Java 的东西，所以有没有？我们基本上呢，前面讲过用的哪一些的 class， 对不对？啊，这个 class 的话呢是 org.json， 好啊，可能呢在 Android Studio 也许没有把这个 jar 档，没有把这个 jar 档给 import 进来。所以你可以可能要找一下有没有这个 jar 档，没有的话，一样 Android Studio 一样可以把它 import 进来，好，然后呢再去用什么 JSON 的这个，好，然后底下的话有没有 JSON 的啊？其实 JSON 的格式我们前面有用开放资料里面有举一些例子啊，有没有？在那个台北市政府，如果忘记的话，可以把之前影片调出来再看一下。然后呢，也许你假设要练习啦，你也可以再拿那个台北市政府的开放资料。里面有 JSON 的部分拿来练习看看 OK， 然后呢再把它包在 Android 里面、哦、啊，里面的话也许你可以参考 这一段、啊、反正它的程式嘛。那这个是注解啦、哦、所以这个注解其实它有可能是因为什么预设的那个编码方式是 UTF-8， 可是因为我们用微软的，因为微软、哦、很奇怪，它就是不合群，它就是一定要给你用 ANSI，所以开起来会有一些乱码。那当然你未来可以把它转成那个 UTF-8， 这个就正常了。OK， 那就诶每个，所以以后、哦、假如说你拿到那个旧的资料旧的书的话不用担心，或者是旧的专案啊，也许你们未来到了职场上面，如果人家给你专案，那你还想说啊你头痛了啊，以前我他这个 Eclipse 写的那怎么办，其实不用担心啦，就照我的方式，反正呢不用一定是要用 Eclipse 开，你只要把它的里面的那个需要的档案开起来，然后再转移到 Android Studio 就 OK 了。那这里的话我想各位可以在里面找找看、啊、你会发现、啊、这边至少有上百个范例，而且我觉得这每个都蛮我觉得都还写的都还蛮好的，而且都还蛮实用的。那除了这本书之外，其实这个什么开发范例大全那更是了得，里面大概300多个范例呢，当然也是一样，你可以先把那个目录啊，不过主要是要针对可能你比较需要的来练功的，但你不需要说全部都通通、哦、都把它那个。那这本书也是刚好我在这个网络上无意间有看到有人、哦、就是把这个东西放出来，那里面的话有没有就也是一个一个的 sample， 有没有比如说置换文字颜色的关机 ，OK， 然后什么吧，反正里面的话每一个、啊、都会有相关的，像 PlexBar 啊，有没有 PlexBar 与 Handle 的整合等等的啦哈、啊、，Array Adapter 这边有这么多，它里面呢总共有300多个 sample， 好、啊，所以300多个 sample 的话，如果你要把里面全部都run完，我想应该这个可以练很久的功了哈。啊当然也不是说等你练完功才能下山的哈，当然你其实我是觉得啦，也许你可以找一些，如果有机会啦，其实有时候我有些公司哦，他并不是那么强烈要求你说、啊、马上把东西交出来的时候，那你可以哈、哦、去做啊。其他还有像，因为我习惯性我会把所有的书籍的这光碟哈、哦、都把它收集起来，啊什么时候啊，反正有时候需要的时候就把它拿来参考一下嘛，至少比你从零开始。或者是说你从 Google 去乱搜寻到不见得可以 work 的程式嘛，我觉得这个倒是至少是比较可行而且比较不会是乱枪打鸟的感觉啦，至少是一种比较好的方案、哦、那再来的话等一下、哦、请各位稍微把那个上课讲义里面的第五章部分稍微看一下，那第五章部分的话呢我们待会、哦、要逐一个来讲一下，包含几个比较重要的部分，就是单选，假设说呢你要让 user、哦、有选项单选的选项该用哪一个比较 OK、哦、基本上呢这边我们会用到 radio button、哦、那因为 radio button 单选呢、啊、因为单选呢只能够在一个范围里面有可能有三个选项，那三个选项里面的话只能其中一个被选取，所以这边还有一个概念叫 radio group， 它的 group 里面只会有一个啦，不会有两个，所以如果 radio button 如果你单独使用它的话它会变成多选，如果你要变成单选一定要 group 的概念，所以外面要包一个 radio group 再放 radio button、哦、这个地方的话呢才会是单选，那复选的话通常是那个 checkbox，
那还有 spinner 啊，这部分的话，我想各位可以稍微了解一下。那前面当然在第一个章节，它有个 linear layout 啦，这个 linear layout 前面我们有做过蛮多练习，那你也可以稍微复习一下哈。OK， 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